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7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日有什么新闻重点。过来，今仔增加25521个本土病例，28人死亡，高雄2个确诊囡仔嘛是为着 BA.5。总统蔡英文早起接见台加格兰论坛的来宾，包括2个澳洲的前国防部长、日本的议员访问团嘛已经到位了。早起菲律宾北部发生规模7.1的地震，地震的深度只有10公里，造成有病院甲一寡建筑物崩起。新闻一开始来看，汉光38号演习，今仔是第3天，陆军第3作战区模拟中共解放军要拍台北港，伫淡水河口，阁有8里的海部队发动攻击。第3作战区整合三军的兵力，佮加上警消民防，甲解放军拍败。模拟共军准备要拍台湾，想要甲台北港拍落来，国军派快速步雷艇伫淡水河口部署水雷，阻挡因登陆起来刷波啊。不过共军伫咧8里的海沙坡、淡水河口、甲台北港3个所在，同一个时间发动攻击。2只阿帕奇攻击直升机模拟中国军机轰炸台北港，接续做降落的突袭。因若伫咧8里的海沙坡，共军成功登陆，这个车是一只驶入来。不过国军嘛有做好甲伊相战的准备。包含了敌军的进犯的时候，包含在淡水河防以及巴黎海滩跟台北港，它事实上是同时进行三军联合作战啊，兵种协同，那整合这样的一个兵力，那完成了这一次的一个歼敌的任务。国军伫战地用火力压制共军，不少的火炮嘛有出现，包括伫罗西亚甲乌克兰战争有用到的标枪飞弹，嘛运用伫即个操演，阻挡共军登陆。要互因退倒转去海沙坡啊！尾手则阁由空中的 IDF 建国号结合战车、架车，甲共军阁拍倒转去。即个联合反登陆作战，甲重点放伫咧台北港的防卫。因为台北港若是去互共军拍落来，共军就会当甲各种的装备载起来换顶，到台北的政军中心。各种的演练方式都有有要它达到的一个效果。我想从今天的演练看起来，它是一个成功的演习。不过，即届采取实兵无实弹，演练的效果嘛受到大家质疑。针对这点，陆军强调讲，即届陆海空军主力的装备拢有投入作战，国军嘛以实战化的训练，模拟共军拍台湾的战略甲动线，来强化整体的战略。记者综合报道。即届的汉光演习有真侪军事迷出动真侪机师去翕相记录，伫花莲各有民众提楼梯，甲器材就放伫空军基地围墙顶头，爬悬去掠影。有民众是认为讲，伊毋若翕到飞行机，嫌基地环境佮有设施拢有翕出来，这是有国安的疑虑。干什么？军事基地可以这样拍吗？规百岁复杂啦，起背画面，几个军事迷爬到花莲七星潭爬远的碉堡顶观翕，更较喊过的是，一个人家己准备楼梯，直接客伫基地墙围顶观翕。不好的示范而且还有这个刺探国家机密的嫌疑，而且又危险。另外，机场西边的大卖场厝尾顶也有真侪人来翕。一场汉光演习后警方是无用刺刺，不过因为花莲机场无适用要塞玻璃法，所以无法通发，警方只好劝离。聚集大量民众攀爬围墙对面废弃碉堡窥拍，现场既有王姓民众等8名男子，均为本国国民，确有自备楼梯攀爬情势。经盘查身份确认无安全顾虑后，劝导离开。事实上，真爱翕飞行机的人已经愈来愈多，不过大家只翕飞行机，未翕军事设施甲环境。不过，安尼行为是毋是挑战国防安全底线？互真侪专门摄影的人也看不落去。他们这些军事迷啊，拿楼梯这样子爬到那围墙上这样拍哦，那一方面里面一些军事设施都被人家拍到了啊，一方面哦，我们这些在拍飞机的来讲，到最后也都会变成一些很麻烦的。花莲机场虽然无适用要塞玻璃法，不过附近是军事机密当地，加上基地都无共款，民众若是故意翕相关，应处7年有期徒刑；若是故意，也面临1年以下徒刑，或者是罚金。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疫情哦，国内今仔增加25521个本土病例，28人死亡，154个中重症。另外，高雄军厂嘛传出讲 BA.5的案例，阁有厝里有2个确诊的囡仔，嘛是去挖着 BA.5，这嘛是国内头一摆有囡仔去挖着。目前怀疑讲哦，这个全军厂的员工是去喂互这2个囡仔。来听指挥中心伫下晡上届新的说明。
有25521个人哈，那比起前一天是差不多，那但是比起上一周的话，那稍微还是低的，上一周的礼拜3还是稍微低了一点点哈。境外移入的病例的部分有171位哈。那死亡的个案的部分，有28个，中重症个案数是154例哈，南部的船厂的这个个案哈，BA.5 的这个个案同住家人的小朋友，那一位是这个小于5岁，另外一位是小于10岁哈，那他们2位的检验的 PCR 阳性的 CT 值分别是21.6跟21.1，这2个小朋友也都已经完成了7天的确诊者的居家照护，确实就是我们首2例的这个本土 BA.5 的儿童个案，从社区感染的可能性虽然不能完全的排除，不过因为在最早发病7月11号发病的这位小于5岁的小朋友，他在发病前的2天是都没有出门，那他的照顾者就是他的妈妈也都没有确诊，所以目前还是认为说比较可能是在船厂工作的这一位家人染疫之后，然后再把病毒可能带回到家里来，不过还需要等这个船厂的这些相关的接触者的定序出来之后再做。今年夏热，因为疫情阁无法度出国，离岛甲兰屿对6月底开始，饭店逐工拢客满。台电指出讲，顶礼拜兰屿甲离岛的发电量创有史以来上悬的纪录。有饭店业者嘛表示讲，因为真侪人客出门拢无去关冷气哦，望讲大家应该爱较省电的。7月、8月是绿岛甲兰屿旅游的旺季，甲看码头规个拢是游客吵，组来乌倒摆、踢倒街。东莞处统计，今年6月、7月去绿岛的人数比旧年加真侪，7月份更加是增加到150外倍。台电台东区嘛观察到，今年7月7到20，两个离岛地区逐工平均发电量拢超过4000千瓦，顶礼拜阁是创下自发电厂以来上悬的纪录。台电台东区分析讲，主要是因为今年旅游的人数加真侪。7月16号的时候，出现了建厂以来最高的负载量，到达5739千瓦。因为去年疫情的影响所以我们发电量是稍微比较少一点。那今年来比的话，大概增加了1倍。今年夏热疫情有较松透，来遮佚佗的人加真侪，旅宿业者因是一头烧一头冷，因为游客因惯势出门拢无咧关冷气，安尼因都要加纳一寡电钱。有一些民宿它会有那个卡片的话，你出门要把卡片抽起来，它就自动断电了。但是多数的民宿是没有这个装置的，所以有时候客人一外出，他就会把冷气开着。台电台东区处表示，绿岛甲兰屿拢是独立的发电系统，7月到昨，逐工拢是全部机组拢咧运转，工作人员拢真调这个机组咧运转，随时会做应变，嘛好有去离岛的游客都爱节约用电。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台海局势伫世界上正受到关心。总统蔡英文今仔早起接见台达格兰论坛举办的印太安全对话的访问团，其中有2个澳洲的前国防部长。另外，日本前防卫大臣石破茂带带领的议员访问团今仔早起嘛飞到台湾咯，伊嘛会针对区域安全的议题来交换意见。台海局势，国际拢正关心。总统蔡英文早起接见凯达格兰论坛指控支印太安全对话来宾，包含2位澳洲前国防部长潘恩甲安凯文，日本众议员铃木信勇，还有爱沙尼亚前总统伊瑞斯，拢正关注区域安全。Invasion of Ukraine by Russia, and here too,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s, the general level of tensions have increased. 台湾位在民主防线的最前线，我们期待跟全球民主伙伴捍卫民主自由的价值，也为印太地区长远的稳定和繁荣做出积极的贡献。苏克日本安全保障机关指挥访问团由日本前防卫大臣、自民党大佬石破茂带团第17早起到台湾，要做4天的访問。特にロシアのウクライナ侵攻という事態を踏まえて、この地域の安全保障環境、そしてそれぞれが果たす役割について議論をし、知見を深めたいと思っております。
访问团原本有7位议员，不过其中3位因为确诊无法度来台湾。施破茂表示，会甲台湾各界讨论安保议题。伫日本经首相安倍庆祝事件了后，日本动用这访问团来台湾，也显示对台湾的重视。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国民党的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早起伫党主席朱立伦的陪伴，做伙到龙山寺参拜。蒋万安嘛宣布要成立台北队特政指挥所，邀请议员的参选人担任竞选总部的副总干事，做伙来拼选举哦。之前民进党参选人陈时中讲，台北市长郭文地认为讲内湖的交通无救路，既然安尼，就爱换人做看卖的。蒋万安是有提出3个办法，台北市的副市长黄珊珊是质疑讲，陈市长并无提出解决的办法。在支持者欢迎之下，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甲党主席朱立伦斗阵甲龙山寺拜拜，庙方送全民万安字贴予蒋万安，甲顶一摆送予民进党参选人陈市长以民为先字贴无同。蒋万安画出成立台北队特政指挥所，邀请议员参选人担任竞选总部副总干事，发挥伊家己比之较大的战力。蒋万安竞选团队成立，包含资深立委甲年轻的发言人。不过，煞予人口舌千岁团，朱立伦对此做出反击。今天我们在台北市我们不要特别去强调年纪，这样似乎好像对陈时中部长很不公平。陈市长日前出席内湖南港见面会，讲交通的问题，伊表示，既然官体感觉内湖交通无救就换人来救，由伊将交通救起来。讲到如何改善内湖交通，蒋万安提出3项解决的方案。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认为，陈市长根本无提出解决的方案。加速建制新的捷运路线。第2个，我们积极寻求连外道路的批建。第3个，通过大数据的分析，我们让使用者、用路者能够更平均化。如果要说的话，也是要是不是请陈部长说换他做看，他要用什么方式来？如果只是要再去询问其他的意见的话，可能等到询问完意见再来选市长吧。黄珊珊日前参加台北市陆军临时平面停车场快充充电示范仪式，针对教育局长詹灿金伫公务军组转达黄珊珊出册身份连结，怀疑有行政不中立。黄珊珊表示，这代志伊无清楚，不过局长应该对我已经说明，每一个人看到的消息，拢有家己的判断，唔免故意去操作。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桃园市长参选人林志坚论文的争议继续会摊烧哦。为媒体指出讲，关键的人物余正宏，就是林志坚讲资料是伊提供给余正宏的。这个人哦，今仔嘛出席台大学术伦理审定委员会，也毋过林志坚的律师是真不满，伊认为台大故意放消息给媒体哦。林志坚的律师嘛声称台大审查的调职人苏宏达回避。透早参加记者会，敢若有委任律师黄德英，无看林志坚本人。针对论文的风波，林志坚甲指导教授陈明通确定袂参加台大学术伦理审定委员会。黄德英指出，已经以书面递证申请审定委员会调职人苏宏达依法回避。苏宏达依法回避之前，他的组织并不适法。后续基于先程序后实体，不会建议当事人出席。媒体居然率先揭露。那为什么会有这种选择性放话？我们非常的遗憾，也认为后面是不是有究责的可能？黄德英强调讲，也有听诉上的问题，呼吁学术伦理审定委员会应该完成苏宏达依法回避了后，再来审定。将基本若是国议会回避，律师团会依法提起救济复决。根据平面媒体的报道，这件代志关键的人物余正宏会亲身参加学论会，证明伊的清白。针对这点，南北两党新的市长参选人拢认为讲，爱尊重学校的职权。论文的部分要交给2所大学做专业的认定，而且相关资格都有很明确的规定。任何个人或者都不应该去介入，必须要尊重学校的职权。看起来现在余正宏的状态就是他神隐了这么久的一段时间，所以我觉得在他去说明的时候，可能就真的会把他自己所知道的事情一五一十的讲出来。那我觉得这样是一个还原真实状况的一个说法。论文的代志去互在野党一直碰，到大要小媒体。除了台大以外，中华大学嘛已经伫顶礼拜成立审议委员会。
不过调查人也就是公管系主任马雄所传出请辞的消息，去互外界认为讲是烦恼压力伤大。林志坚表示，资料甲证据拢已经送去学伦会，希望学伦会会当公平公正来审定。记者综合报道。新竹球场问题真多，富邦悍将球团张昂证实讲在新竹球场比赛肩胛头受伤的林德轩可能爱开刀治疗，这球季恐惊会报销。林志坚在第一时间嘛表示讲，伊愿意负担林德轩相关的医疗费用。检方嘛已经针对新竹球场的争议来进行调查了。这球打得不错，在中右外野。右外手扑下去，接到哇！今天的钓虾池是变到了右外野去啊！无守备全队南某安打林德轩嘛因出来受伤，富邦悍将球团证实林德轩初步检查倒边肩胛头的关节臀来受伤，可能要休困3个月。而且回到附带病院再度来检查，无排除要开刀。这个球季恐惊无法度过来比赛。没有缓冲的感觉，因为它上面是松松的，但是下去又扑下去的时候又是很硬。对着阿未验收的球场，煞来比赛造成球员受伤，国民党立委党团是要求转战桃园市长选举的前新竹市长林志坚，要来负起相关的责任。这就包括了刑事责任、财务责任、刑责任跟政治责任，请林志坚出来讲清楚、说明白，你要怎么负责？你负得了吗？林志坚表示愿意来负责林德轩手术等等的医疗费用，不过正侪球迷是到林志坚的面前来表达不满。我马上致电给了这个领队林华伟领队那表示我的一个关心，那也希望说能够在未来医疗上如果有任何我可以来协助的部分，我们希望能够尽一份力新竹市立棒球场于上周五重新启用后衍生的相关问题，本署已于日前主动分案，由检察官依法侦办厘清中。新竹地检署表示，已经来分案调查，会来了解球场还未验收到来比赛以及相关的争议，到勘涉到违法。记者张志阳、谢振林、詹淑云、张君豪综合报道。天气遮尔热，桃园火车头冷气个故障，代替是表示讲爱修理150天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今仔就到车头去了解，代替局长是强调讲会协调厂商赶紧来修理。桃园火车头卖票大厅冷气故障，天气这么热，亲像人生共款。2礼拜之前，民众党桃园市长参选人赖香玲朴文枝代替回应修好按2摆工作日，后来改找150天应修好。这代志别空引起大家讨论。蛮热的，我是孕妇，我就会觉得我现在就已经觉得很热，因为更何况其他人，我应该会受不了。150天就是5个月。应该还是不太行，3个月就已经有点不能接受了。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时间10点多其实大家都又已经是这个汗如雨下那所以在这个环境空间里面，最多的除了乘客，还是我们的工作人员。立法院交通委员会支持早起也到代替桃园车头会勘冷气问题，代替局长也亲身到场，委员要求先加装吊线，装水冷机来应急。我想这个台铁公司化即将开始那服务旅客是最重要的。冬天来的时候，我们要去保养，他可能没有做这些动作，我想台铁应该以后都要改进。我们会努力尽量来缩短工期事实上呢，我们本来原定预计8月来开工的这个开工日期已经在今年27号就开始。代替表示，除了2礼拜来完成应急措施，降低暂体温度以外，已经协调厂商提早开工，加努力减低新的空调并水主机设置的时间。未来也加强临时站的有风保养，加督导科学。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国内治安真无平静，对7月10日开始警政署嘛开始第2波的扫黑行动，抓到450个嫌犯，查到120支的枪支。面对年底9合一的大选内政部长徐国勇是表示讲，相关的行动会继续进行，会来确保选前的治安。在乌色小客车对准监视器开枪，伊是通缉党总裁张安乐的姓王随夫，因为介一朋友甲伊厝边纠纷，涉嫌用为恐吓，互警方上班。
被害者被强压上车，行到叽叽叫，天道明一对爸仔涉嫌暴力讨债，高诈骗国人去柬埔寨工作，互关警抓起来。不过最近国内治安无平静，南投、台中等地各连线传出枪声，警政署展开行动，全面扫恶肃清。出事啊，印有某特定政党主席之友会会长头衔的名片，并表明系某特定政党及竹联帮身份，恐吓被害人为7月11开始，警方启动第2波扫恶行动，动用超过8,000名警力，半个月掠450名嫌犯，查出到各式不法枪支有120支。内政部长徐国勇也强调，帮派零用分要让帮派组织无所遁形。相关的查会、自爆、查选举的赌盘等等相关的，包括打诈、诉枪，我们会有一系列的行动来维护台湾的治安，确保在选前治安的平稳。11月底特别到合一大选，如何净化选前治安？相关查会制部、查选举搅拌等重大犯罪，当然也爱赶紧做。国内治安的维护爱无暝无日去做，一点拢袂当放零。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市第3天内底发生2件枪杀案，造成1个人死亡，1个人重伤。台中市警察局昨暗宣布启动1礼拜大规模要来查改造手枪的专案。另外伫昨半暝伫台中台里嘛已经抓到洗车场枪杀案的嫌犯咯。警方亲身甲人押倒转来分局。26号半暝，伫咧台中台里中兴路洗车场发生的枪击案，31岁区姓主嫌开枪，将卫生男子倒边的大腿拍着伤，了后开车落南倒到屏东。警方表示，嫌犯疑似就是风头已经过啊，伫咧同一日暗时11点倒转来台中拜庙，结果去一路对调调的警察直接逮捕，找到一支改造的枪。专案小组掌握到邱显的逃逸车辆之后，那立即向地检署申请核发机票，将犯嫌查缉到案，同时在他身上起出一支改造贝瑞塔手枪。台中3天之内发生2件枪击案，其中摊子罗美达主嫌也搁找无，引起了各界质疑治安败坏。警察局26号暗时是启动肃清专案，局长蔡昌博是亲身坐镇指挥，扩大执行6检，也搁有对治安场所展开高强度的临检。检束非法枪械，第2个就是查铸造、改造枪支的处所，第3个就追缉在逃的枪击嫌犯。我跟你说，这边都是粉啊，这边怎么都是颗粒啊？这个都是，还有一个盘子，我不知道这到底是谁的，你告诉我。不是我们的，那你要告诉谁的？警方表示，总共是查到2件毒品案，16名通缉犯，14名涉犯公共危险罪。肃清专案会持续1礼拜。另外，代理枪击案的区刑主嫌会以刑法杀人未遂、违反枪炮弹药盗窃管制条例，自将斗殴罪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记者台中报道。来看7月份的消费者信心指数创12天来的上低哦，其中是以家庭经济状况的指标是8天来的新低。学者认为讲，主要是受到通货膨胀，佮有生理性影响，尤其是对一寡有贷款压力的家庭有较悲观的想法。人家啊，7.50啦，紧的要买要快。巴拉小国青是啥真侪民众小钱白白，也那边仔的山野是拢无生理。因为今年山野的产量减真济，头家讲山野小麦的价格是去年的3倍至4倍。那芒果啦跟荔枝啦，价钱就蛮高的，比以前贵了3、4倍以上应该有。什么新鲜，什么便宜买什么。袂少买菜的民众因为物价压力大，若要买物件，拢尽量会买较便宜的。不过最近鸡卵、卫生纸、甲牛奶等等各种民生消费的用品拢起价，通货膨胀的压力加悬，消费力明显下降。7月份消费者信心指数 CCI 是63.05点，佫创下12年以来的新低。六大分项的指标，敢若物价水准比顶个月小可加悬，毋过甲去年同期来比，也是降低。其他5大分项指标拢降低，尤其是未来半年家庭经济状况这项是74.35点，创下8年外以来的新低。所得是在下降，但是支出在增加。那家庭经济是恶化，家庭经济的信心它是创了8年7个月以来的最低。
美国联准会预估，台北时间2半暝2点会公布决策。学者认为讲起3码的机会较大，若中央银行是无啥可能会跌得起利息。目前看起来，如果3码是相对比较符合市场预期，会有额外的这种开临时会这样的一个举动。开临时会也不一定会升息这样。27台股盘中开价走价，到早起11点半，敢若早盘捌起到14834点，了后盘面拢是落，上济落到14717点，捌落89点。咱若面临财务风波的入侵，为27开始已经是专业高挂股，一个开盘挂卖单就超过5万张，搁吞第二支的盘顶，股价是3.57块，白亚震动，股价持续落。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今仔早起伫菲律宾北部发生规模7.1的地震，地震的深度只有10公里哦，造成有病院甲一寡建筑物崩起。伫首都马尼拉嘛摇了真厉害哦。伫菲律宾首都马尼拉今仔早起的地震哦，有真侪人拢疏散到户外。这个地震是发生伫当地时间今仔早起8:43分，规模是7.1哦。震央是伫菲律宾北部的北伊罗戈省的首府老沃市的东南方79公里哦。因为深度只有10公里，是真浅层的地震。目前知影有一间病院部分所在崩起，嘛有建筑物甲教堂受到损坏，嘛有路面被开。加载哦是无传出讲有人受伤，目前嘛无发布海中的直播。再来看巴拿马过来抗议通货膨胀严重、物件起价的行动已经3礼拜外了。总统科迪索昨嘛宣布讲，会来针对72种的食品管控计数。也毋过哦，目前抗议的行动嘛是搁继续。在民间各个抗议团体封路示威压力之下，科迪索政府在月中首先将汽油的计价为每加仑$3.95调降至$3.25，不过也是无法度压制示威群众怒火。日啊，科迪索开记者会宣布对72种食品进行计数控管，平均降的幅度超过30%，阻止相关的生活费。será superior al 30%. Las protestas, cierres de calles y carreteras nos afectan a todos, ponen en riesgo la salud y vida de los panameños, también encarecen el costo de los alimentos. 不过消息公布了后，街路的示威活动一点仔拢无收场的现象。抗议民众表示，当局爱先满足因提出来所有要求，亲像限制公共支出、更较大的透明度，加对健康、教育进行更较侪投资。双方协商依然在进行当中。巴拿马去年12月通货膨胀率是2.6%，今年6月是到5.2%，加上10%的失业率。生活费对个民众是袂当喘气。7月初，教师团体先上街路示威，建筑工人、学生甲原民团体陆续加入，场面是愈来愈厉害。公视新闻王慧文报道。再来看印度发生假酒事件，造成28人死亡，阁有40外个人送病院急救。即马嘛已经查到做假酒工业用的甲醇咯，这嫌犯嘛已经被抓起来了。伫一个啉假酒死亡查甫人的住家外口，有真侪村民聚集伫遮，想要了解真正的状况。伫印度古吉拉特邦的阿莫达巴德甲博塔德地区，也有其他人嘛是因为酒后死亡，也是讲送医。这两个地区禁止制造、销售，也有啉酒。और जो लोग दारू पी रहे हैं और ऐसा हुआ है हमारे गांव और पूरे पंथक के लिए एक शर्मजनक घटना है。根据阿莫达巴德犯罪部门的消息，经化工厂工业用的甲醇互偷摕去，供货到真侪所在，主要的供应者伫一间洗干仔公司咧上班，这无期的甲醇真紧固，互人用来制造假酒。无偌久，警方就接到相关的报案。警方嘛表示，因查到的假酒内底有掺甲醇。根據印度新聞信託社的報道，已經有掠到幾路的偷劫酒的人。40 से लोग जो हैं 2 हॉस्पिटल में मेनली 2 हॉस्पिटल में एडमिट हैं, उसमें से ज़्यादातर की तबीयत और उनको अरेस्ट करके आगे की कार्रवाई
印度总理莫迪出身古吉拉特邦，伊的家乡是禁止卖酒，还有啉酒。敢若摕到政府许可证的，才会当来买酒，也是来卖。因为真少人买得起这款合法，也是讲有品牌的酒。有的人因为管理纯偷劫酒，并且以真俗的介绍来卖予散车人。啉到这假酒死亡的案件，是三不五时拢会听到。这假酒卖甲真俗，甚至还佫有查到伫个内底有添添杀虫剂、化学物质来提悬酒精浓度。2020年，印度北庭旁遮普邦就发生至少有120人因为啉到假酒来无命去。公司新闻黄云玲编译。来看高雄三明区有一栋4层楼高的透天厝哦，厝厝囤真侪物件甲粪扫，佮有饲鸟鼠，所以鸟鼠甲家蛇四界拢是，嘛互厝边真困扰。环保局计嘛已经开出13张的罚单，将近4万块的罚款哦。也毋过这厝主嘛是无要摒扫，环保局昨开始佮强制摒扫，要清掉粪扫。27号透早，清洁人员伫楼梯口，才要将楼顶的粪扫摕落来等。纸箱啊，也是家具，拢是满满的灰。高雄三明区这栋4楼的透天，因为徛好当年顶满物件甲粪扫，搁用饲料饲鸟鼠，毋但造成臭味，大量的家蛇啊、甲鸟鼠啊四界爬走，困扰厝边头尾几啊冬。蟑螂、老鼠很多啊，然后都跑到家里面咬坏食物啊，还咬坏那个汽车的电线。住户是比较消极，不处理这个部分哦，所以我们公部门就依照法令步步加强它的强度来处理。垃圾环境严重影响当地居民，厝边、里长甲区公所等苦劝真侪摆。环保局开出13张罚单，总共38700块。徛好总是煞讲会家己处理一拖几啊冬。环保局26号开始强制清除。一开始花了比较多的时间是在跟有邀请他们的亲人来跟住户这边做沟通。那还好，那个沟通一段时间之后。住户愿意开门，所以才能把这个工作能够推进。经过1天半的摒扫，总算会使看到1楼的内部已经清除超过4栋的粪扫。环保局烦恼鸟鼠顶有病毒，哪清跟哪消毒，但因阁有2楼到4楼爱清，估计至少阁爱3天到5天，但会使解决鸟车厝，听互附近居家环境的整洁，厝边也是感觉真欢喜。记者陈环武、柯正俊高雄报道。咱再来讲南环公路开放通车了后，车是真济哦，也毋过传出讲有民众伫下晡5点已经开始管制的时间，佮继续的通行，互质疑讲有特权哦。嘉义林管处嘛讲，确实是有问题，会来调查处罚。受到风灾重创封闭的南环公路，经过13天的养湿，今年5月1号是全线有条件正式开放通车。每到假日总是引起一个民众去挑衅，不过所有民众摕到临时，并且一次性的通车申请证，是倒着伫个家口的平台，到了下晡5点的管制时间，阁无要配合保全权利，去用报出特权。嘉义林区管理处天池分站，我们的同仁，在下午5点多的时候，还跟他的朋友在关山垭口这个停车场在那边游憩，经公路局的保全公司劝离，然后并没有离开。嘉义林管处是证实，临时的通行证是由这个工作站发出去的，总共2车9个人同行，申请的原因拢是天地的业务来办公。不过其中一名民车的驾驶是误会有通行证，都毋是一般的游客。面对权利是无要插伊，去用报出特权的争议。对此，嘉义林管处嘛强调，唔对就是唔对，将会召开科技会，按照规定来论处。下午5点之前一定要离开，造成的保全公司在那边管理上的不便，我们觉得非常遗憾。我们会进行调查，如果属实的话，我们会进行议处。天地分站，敢若3名员工，顺山内的区域是达到2万几公顷，山顶一带就是4天到5天，食甲住拢无方便，嘛相当的辛苦。而家林管处是为着安尼，才会适当开放亲友来看因，但是无要配合管理，就是无好的示范。而后续嘉义林管处会加强内部管理，防止同款的代志再发生。记者郑混南报道。来看高雄市政府帮助中介收入好的大学生，要求学生囡仔1个月欠1000块到3000块，市政府卖出1000块到3000块，欠到学生的口座。经过3档有71个大学生，平均一人上济欠到15万到16万哦。参加这个计划学生是讲，毋但有欠着钱，过程中嘛学着真侪物件，是真丰收。动通
长勺，体感式体验炼金过程。配合现场用音乐引号串起游戏，立志要变成游戏引号师的新星。今年大学4年，已经摕到游戏公司的实习机会。伊是参与高雄脱贫计划的大学生。民国109年开始，每一个月计收入户的补助6000块，伊欠3000块，市府嘛提拨3000块进入伊个人的专户，3档落来欠要16万。如果我没有这笔资金的话，我觉得我并不会这么冒险的想要去追求自己理想的职业，可能会很保守的选择去考个公务员。除了伊，个要读研究所的小安，自细汉由妈妈来抚养的伊，2当前妈妈中风，家庭困难，透过社会局协助安置妈妈了后，佮邀请伊参加计划。努力打工的小安，每个月共款欠3000块，配合市府的补助，共款累积了10几万。小安讲，这条钱要用伫妈妈的安养费，互伊袂互生活跌甲袂喘气。妈妈发生事情后，我就再重新找了2、3份工作，持续在维持我的生计。大学生他刚好是一个契机点，当你大4的时候，其实多数都会去就业。那我们希望针对这一群人，能够帮助这些孩子，你毕业后就能够顺利就业。社会局表示，脱贫计划虽然就路10几档，过程中发现增加家庭就业人口帮助脱贫上大。目前全高雄内底中低收入户大学2年、3年学生大约有3400多人，今年都有100个补助的名额，实际达成的敢若71个人。因为过程当中也是有学生因为经济等等的状况无法度配合。不过社会局表示，这个个案也是会甲伊合作，但嘛鼓励着符合资格大学生会当参与。记者王刘婷、明昭宽个人报道。为了要鼓励少年人返乡创业，有企业捐1亿成立婚姻关青年创业补助金哦。只要户口伫婚姻关20岁到35岁少年人拢会当申请哦，上侪会当补助到200万。35岁中属手工皮革的李崇斌，过去就真介 DIY 手作。2年前因为家己做皮革包包，开创业手工皮革。目前工作室第一厝以网络订单为主，但现在有考虑要找实体店面。要有更侪民众体验 DIY 手做皮革。像手工创业的话，刚起步的话，最缺的就是资金，因为有很多想法，可是缺少资金就没办法去购买一些材料什么，然后进来做。如要鼓励青年老乡也是等来故乡创业，有企业捐助1亿资金，成立云林青年创业补助金，只要涉及在云林县，20岁至35岁青年都会当提出申请。补助金包括微创型30万，专案型200万。我们最低30万，最高专业的200万。那不只是给你资金上面的一个补助哦，我们同时结合我们云林县的3所大学，不只是云科大、虎科大，还有环球科技大学，在整个创业的过程当中给予很大的这个协助跟辅导。文管局刘清楚表示，为了要青年留在县内工课，这几年结合学校办理低龄课程、创业辅导。透过实务经验分享，互想要创业的青年勇敢来对望。现在佫开办创业补助金，就是要鼓励更侪青年回来故乡，也是留在故乡在地创业。记者为您报道。再来看健保署公布全台湾227间病院上新的财报统计，若靠中间病院连续5档拢是全台湾上赚钱的病院哦，109年赚43亿外。再来是高雄中间病院。中间伫前5名，就占3名哦。也毋过嘛有31间病院拢了钱，其中中间的嘉义病院是上了钱的病院。若破病无爽快，摕健保卡就应到厝附近的诊所看病，小可方便。健保署公布109年度全台214间院所财务报告，整体结余上济病院是若靠中间有43亿外，已经连续是5年上赚钱的病院。第二是高雄中间40亿外，中国医药大学附设病院22亿外，台大病院19亿外，甲桃园中间病院16亿外。事实上，受新冠疫情影响，若靠中间美食街、停车场这业外收入减少真多，比前一年减少将近4成，差不多是28亿。在整体医务的部分，其实它是有增加的，就是这前5大的医院其实是有增加的。可在非医务的部分呢，其实是下降的幅度比较大。不过，不是每一间病院拢赚钱，依然有31间院所赔钱。前5大了钱病院包含中间嘉义土城病院、亚东病院、富大附医甲闽城综合病院。伊个团体认为，卫福部应该爱这有赚钱的病院用钱来改善第一线医护人员的劳动条件。尤其是第一线辛劳的医护人员，
他们至今有没有获得应有的这样的一个补偿，然后有没有获得相关的一个改善。健保署强调，依照全民健保法的规定，若是领健保费用2亿以上的院所，每年要依法申报财报资料。今年申报的基层诊所有3间，包含远东联合诊所、舒田诊所甲安心诊所。记者综合报道。大海分科测验的成绩今仔公布，大考中心表示讲，今年的标准应该甲以早差无偌济，也毋过因为今年的物理有老师讲是有史来上困难的一届顶标只有44积分，甲过去5档来比分数确实是低真济。关系学生就学资格111个学年度分科测验，大考中心日前公布各分科成绩，包含数学甲等各分科的顶标、前标、均标、后标、底标5项成绩标准。因为今年改用67分制，甲以前只考的100分制无同，也就是讲，各科鉴别度指标甲过去比起来差距无大，只有物理科鉴别度明显下降。跟这5年来比较的话，它是比较低的。换句话说，鉴别度确实是有一些下降。我们从报考人数上面来看的话，基本上这个区分，高分群的部分应该也是没有问题。因为教练会维持前100考生的平均分数作为计算的基准，所以部分大学主张用前0.1%考生的平均成绩来算级距。对此，大考中心也做出回应。我们今年整个作业时间很短，加上防疫。其实整个作业的期程被压得蛮紧的，连0.1%的这一个部分，我们目前是还需要一些时间。大考中心指出，成绩公布了后，若考生有问题，影响大考中心申请复查。7月30到8月初2开放考生登记志愿，8月12公布最后的录取结果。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市北屯消防分队的队员廖坤德，22代表台湾参加伫荷兰鹿特丹的世界警消运动会亚职篮的比赛，以185公斤的成绩摕到金牌哦，伊嘛摕国旗上台去领奖。会场内比赛当咧比挺举的项目，来自台湾的廖坤德准备要挑战185公斤。伫咧第2架挑战成功，全场热烈的掌声，廖坤德心情嘛加较轻松。台中北屯消防分队的队员廖坤德7月22代表咱台湾参加荷兰鹿特丹世界警消运动会，伫体育项目摕到金牌，打败各国的选手。为了准备这届比赛，廖坤德伫咧练习的时嘛无细离受伤。右手在比赛的前2周有拉伤的情况，他虽然之中一直有经过物理治疗，可是还是没有完全去康复。然后，不过还是很幸运的，虽然第3把失败，可是还是凭借第2把的成绩，顺利的拿到了这次的金牌。虽然带伤球场，廖坤德也是摕到金牌，和台湾搁再伫国际举光。北屯消防分队表示，透过参加国际赛事，也会当展现台湾消防平常时的训练成果。每天练不同项目，对啊。像有卧推啊，有深蹲，还有硬举。对我们这些在职同仁去做一些平常可以有一个平台，可以让我们去让人家看到。台中市消防局表示，每2年所举办的世界警消运动会是警政署带队参加，这届嘛是台湾第12届出席，甲世界70几国的警消比体能，也有摕牌选手。除了消防局会发奖金，消防署嘛照定数提拨奖励。记者综合报道。今2天到农历7月咯，环保署推动一寡减少烧金纸的办法咯。去年大约是捐出4500万的善款来代替烧金纸，无2万多吨的金纸是集中结代烧，大概是减少3000台大型柴油车的排放量。旧历7月鬼门开，不少民众公司行号会准备澎湃物件烧纸钱予好兄弟。环保署指出，直接烧无任何污染防治设备，污染上严重，所以这几年来推动友善拜拜，包括义工代金、无烧纸钱改买白米，或者是甲钱捐予社福团体，佮有甲纸钱送到焚化炉烧 ，PM2.5年减量达到60吨。
那60吨相当于就是有差不多有3000辆左右的这些柴油车它的一个排放。另外一个更大的效益是可以减少民众的抱怨。全国集中烧纸钱、金纸数量上悬是台中市占全台湾4成。环保局表示，规公鱼、大小庙是愿意响应，包括清水指分盐、大甲电缆宫。环保局强调，以尊重新民做出发点，会当提悬庙甲民众配合的意愿。所以，我们这些纸钱回收的这些车辆，我们也是让他们去做造型，那能够搭配整个庙宇的文化，所以是我们配合他们，这样才能慢慢大家合作。去年民众响应纸钱集中烧达到2.2万吨，以公代金4500万。环保署今年要进一步结合4大超商，扩大以公代金的管道。民众旧历7月到8月底，若伫超商完成以公代金的捐款，会送2000点环保热点，市价相当20块，会当抵用绿色消费。记者们曾志成台北报道。来看屏东县嘉东农业职校学生哦，甲乡唔甲地树啊地树叶啊精油，用一寡回收纸、回炭灰做出成本真低，会当来抑制白菌的精油卡。这个作品哦，嘛得到全国专题制作竞赛的头名，咱做伙来看卖。这里是放置我们要称那个萃取的植物，然后再将香鱼甲地树叶啊加咧，放入去加热的炉啊内底激精油。屏东县嘉东农业职校的学生利用精油、甲废纸浆、火炭灰等等会吸水气的废材组合起来，变成会当压制歹菌的精油芳味卡。我们想说，我们可以把这些农业的废弃资材，因为它们具有保水，然后还有吸附的能力，所以我们想说可以把它们的那个废弃资材的优点和精油它缺点结合。蔬果如果发霉了，就是很可惜，但是我们的产品就是可以抑制它发霉，所以就是可以提高产值。利用废弃的材料做出来精油卡，唔会当放伫生活空间内底，带来天然的香味。也因为精油卡有压制歹菌的功效，会当运用伫咧种草鱼、莲雾等等的作物，改善高生菇的问题。利用这一种在生活上的一个应用，以及农业生产的一个应用，很高兴我们这一次的这个竞赛的话呢，能够再次的拿到全国的这个第1名。那我想呢，就是说对学生他的一个学习成长有很大的一个帮助。彻底运用废材创造新的用途，这项精油芳味卡也让嘉东高农的学生得到全国专题制作竞赛的第1名。师生也希望未来会当做出愈多元的产品，为农业甲环境贡献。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客家最近开始种高粱哦，农会甲金门酒厂合作，伫稻仔收耕的时阵就改种高粱。台南农改场嘛发展出台南百合这款新的品种，要来提供这酒使用。这一大片看起来正巴适的作物是高粱。是台南区农业改良场新开发，专工要提供给金门酒厂激酒的新品种台南百合。金门酒厂公司对今年开始，接各地农会合作，用国内生产的高粱代替进口的。所有合作的县市，台南市种植的面积上介大，占要全国的一半。8、9年的当中，非常密切的合作。尾后边这个7号、8号，就是完全是配合金门酒厂公司。台南客家这颗梨啊，生产济农作物。这回配合金门酒厂种的高粱，是利用稻仔收耕的时期就去种的。而且因为高粱无重水，成长期过短，大约是95天到105天就会当收成。互农民除了贩卖，佮加一款收耕期会当用的作物，嘛会当增加收入。硬质玉米跟高粱之间，其实它们的生长期限也相似，然后所以，我们这些在推高粱的话，是除了农友另一个选项以外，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作物。我们辖区这一次种的一些点位哈，也把它确定出来，哪些地方真的太容易积水，然后下大雨之后不容易烧退，就稍微把它排在后面一点。除了客家、北门、麻豆、咸水嘛有种高粱，拢是第1年甲金门酒厂合作。客家农会就表示，今年高粱生长的状况袂歹，望农改场来分析现场的情形了后，辅导农民会当继续扩大种植的面积。记者综合报道。
以色列地中海因为海水变甲真温暖佮加上有真侪太空水拢排到海里，造成海体是生态甲真厉害，这嘛是规个海面拢是哦。一只体仔漂伫海中，布满规片海面，数量侪较惊人。以色列地中海水域最近互体仔入侵，互当地人真困扰。They compete with local fish for the food, and they get stuck in the power plants and desalination plants, and they cause real damage. And of course, they sting, so people stay away from the beaches during the summer, which is the busiest time. 这件体仔已经造成当地观光业当年损失就千万美金。科学家表示，以色列水域80年代开始出现体仔，因多数是外来物种，热天会为印度洋经过苏伊士运河，刷到以色列水域。最近几年，因为全球暖化，水温升悬，体仔哪来哪济。You can see them as it gets hotter. The temperature of the water gets hot, and then you can see those very large swarms of jellyfish. 以色列自然甲公园管理局也指出，人类乱排污水，伤害食体仔的漫步甲海龟，也帮助体仔脱生。若讲无保护海洋，体仔恐惊会哪来哪大阵，哪来哪歹清理咯。公司新闻7万2编译。讲到德牛头一个想到的是西班牙，其实嘛有一种叫做葡萄牙式德牛，伊是有改良过，所以无遐尼粗残，嘛袂得甲老花老低。这是美国加州一个叫做特洛克的所在，当地也举办传统的葡萄牙德牛表演。甲一般常常看到的西班牙德牛无共款，这种葡萄牙式的德牛，人是徛咧马顶来德牛。远远看德牛的人，那亲像甲毛拄入去牛背顶头，但是其实牛背顶头有出一条筋仔，毛尖尖的所在嘛用黏布啊绑条的，所以看起来敢若是用拄的，其实是甲毛黏起哩尔尔，牛根本都无受伤，也袂老花。因为美国的法律有规定，袂使伫表演当中互牛受伤，所以大家才想出这种改良的方法。Yes, compared to Portugal, is a little bit more danger because the bull is not hurt, is completely bloodless, and we have to be more careful. 特洛克这个所在，大部分拢是以早为葡萄牙移民到美国的葡萄牙人后代，加大国保存真侪葡萄牙的传统，就亲像德牛。啊，毋过无像西班牙的德牛，牛最后一定会死，人嘛有可能会互牛角毒死。这种改良过的葡萄牙德牛，人袂死，牛嘛袂死，但是看起来嘛是真刺激，娱乐性真悬。The tradition is my favorite, and the bull is the main character. 记者甘恩恩编译。下半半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9度，上悬35度；中部地区上低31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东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外岛地区上低27度，上悬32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